我是洛洛，在东伊豆半岛的东边，现在是4点多，然后我准备去看日出 ，Let's go！ 外面已经逐渐开始变亮了，虽然从我这儿来看月亮超大，妈，一扣着那个，哇，已经开始有朝霞了。坐等日出啊！哇，现在心情难以言表。看这天，啊，我的天哪！看这边的云，完全就是行云流水。すげえ！哦哦哦！哇！哇哦，简直美哭了！啊，让我们安静的看日出吧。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春来江水绿如蓝。ていうか，眠い，お腹すいた。那今天就这样吧，拜拜。